不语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唱歌的蝉，嘿，把星星都吵醒，月光晒了很凉快，就是这样回忆起来，第一次告白，尴尬的我看装得很哲学的你其实很可爱，你说活在明天活在期待，不如活得今天很自在，我说我懂了，会不会太快，未来第一天要展开。
像了啊、哦。好了，谢谢。我想回去吃夜宵。这个有点像哦。就最后打了一个。